男子咳嗽住院，第2天突发躁狂离世。女儿称其吃完药情绪异常激动，大喊这药有毒。据封面新闻12月16日报道，12月10日，广西贵港一55岁男子安福生因咳嗽在广西贵港市第2人民医院治疗，却在不到2天内出现躁狂、情绪失控等症状，最终离世。安女士反映，最初诊断父亲患非重症肺炎，父亲服药后出现严重躁狂，医院建议转院治疗，但还未来得及转院，就因抢救无效被宣告死亡。家属对用药决策及抢救过程提出强烈质疑。在当地警方的协助下，事情有了进展。目前，贵港市卫健委已介入调查，司法鉴定机构已完成尸检。女儿表示：“我们现在就等尸检结果，想知道我爸到底是怎么走的。”